昨天呢，市疫情防控指挥部发出通告，决定从今日零时至19日24时，在全市范围内实行4天临时的社会面管控措施。当然呀，我们也关注到，这个通告呢发布之后，有的市民群众将其解读为西安要封城，有的市民呢担心实行加严的管控措施后，害怕呢买不到菜，看不了病，产生了一定的这个恐慌情绪。在这儿呢，我要说明的是，实行临时社会面管控措施不等于封城。西安呢目前没有封城，也不会封城。那么在加严社会面管控措施的同时呢，我们也对保障市民群众的正常生产生活做出了周密的安排，请大家对此要有信心，不必恐慌。